大哥，爸的病情不能再拖了，你赶紧给我转50000块钱过来，让我把手术费交了，赶紧给咱爸做手术。阿伟，你现在叫我一下子到哪里去弄这么多钱啊？还有，就只是做个小手术，怎么会要这么多钱呢？你去问问医生，以咱爸现在这个病情，到底还值不值得做这个手术？别让我们把钱花了，最后再留不住老爸，那我们岂不是竹篮打水一场空，还白白的送给医院这么多钱？大哥，你还是人吗？难道你是不打算给咱爸做手术了吗？我没有说不给咱爸做手术，我只是在想，如果给咱爸做了手术，咱爸能恢复如初，那我们做这个手术花这个钱也是值得的。但是如果医生没有这个把握，到最后手术做了咱爸还过去了，那我们又何必花这个冤枉钱呢？再说了，我们兄弟俩现在都没有钱，如果为了给咱爸治病，让我们兄弟俩债台高筑，我说这些也是为你着想。你现在毕竟在农村，挣一点钱也不容易，一旦把你的钱花光了，再让你在外面欠一屁股的债，那你以后还怎么生活呢？大哥，我现在不需要你替我着想，我现在只需要你拿出钱来替咱爸做手术。哪怕是这个手术只能延续咱爸一天的寿命，我也是必须要做这个手术的。咱爸妈从小把我们辛辛苦苦拉扯大，现在他们老了生病了，咱们兄弟俩可不能见死不救啊。再说了，咱爸的病情虽然说很严重，但是医生既然说建议我们手术，就说明咱爸还有治愈的可能。如果这个时候我们选择了不给咱爸做手术，那我一辈子也不可能原谅自己。如果我们给咱爸做了手术，咱们就往坏处想，就算咱爸最后走了，我也能求个心安理得，至少我们为咱爸努力过，哪怕是倾家荡产债务缠身，我也愿意为咱爸做这个手术。我也不是不愿意给咱爸做手术，只是我们要算清楚到底值不值得，别到最后搞得我们兄弟俩都家徒四壁，那就不好了。再说了，你够了，你别说了，我现在就简单的问你一句，你到底愿不愿意拿钱出来？咱爸现在等不起，我们考虑那么多，我今天必须要把这笔钱弄到。你要是手里有钱，就算是我借你的，等以后我再把钱还给你。你跟我吼什么呀？有你这样找人借钱的吗？你还好意思说以后把钱还给我？就凭你现在这样，你到什么时候才能有钱还给我？你的心怎么能这么狠？现在生病的可是咱爸，他也是你的父亲，把你从小养到大，还供你上大学，还拿钱出来给你买房子结婚，难道你都忘了吗？你现在住到城里了，难道就不管咱爸妈了吗？我什么时候说不管咱爸妈了？但是我的钱都在我老婆那里，我现在手里也没有钱。你这样吧，我先给你转3000块钱，这个钱就算我孝敬爸妈的，也不要你还了。咱爸这个手术做还是不做，你自己做决定。你要是决定做这个手术，钱的事情你就自己去想办法，我可不想把我的钱往水里扔。你要是决定不做，我的这个3000块钱我也不要了，就算是我给咱爸妈的一点心意。说完，小凡就挂断了电话。阿伟拿着手机看着哥哥转过来的3000块钱，不由得流下了眼泪。就在阿伟一筹莫展，不知道在哪里弄钱的时候，他老婆小丽匆匆忙忙赶到了医院。小丽，你怎么来了？老公，咱爸现在怎么样了？现在就等交钱做手术呢，可是我现在拿不出这么多钱，我现在也不知道怎么办了。我哥也不愿意拿钱出来，他简直就是一个白眼狼。老婆，如果我现在拿不出钱来给我爸做手术，那我爸就真的有生命危险了。如果那样的话，我一辈子都不会原谅自己，可是我现在却一点办法都没有。老公，你先不要着急，我在来之前去我哥那里了。我知道咱家里没有钱给咱爸做手术，所以我就擅自主张跟我哥开口借钱了。我哥给了我一张卡，说这里有10万块钱，那我给带过来了，你赶紧拿去给咱爸交手术费吧。这是真的吗？老婆，太好了，终于有钱了，真的太谢谢你了，太谢谢你哥哥了。阿伟兴奋地从老婆手里接过了银行卡，立刻跑进病房。妈，咱们有钱了，有钱给爸交手术费了。真的吗？那真的是谢天谢地，你爸终于有救了。可是你哪来的钱啊？是小丽跟她哥哥借的，这一次真的太谢谢我大舅哥了。母亲得知是小儿媳妇的哥哥借的钱，流着眼泪，满是感激地拉着儿媳妇的手。小丽呀，妈谢谢你，谢谢你哥哥，如果没有这个钱，那你爸他可就……妈拿钱出来给我爸看病，这是我们做儿女应该做的本分。我哥这个钱以后我和阿伟慢慢还给他就好了，现在要紧的是给我爸治病，我相信我爸手术一定会成功的。有你们这样孝顺的儿子和儿媳妇，这也是我跟你爸的福气啊。可气的是我们同时也养了小凡这么一个白眼狼啊。妈，你就不要为他生气了，为这么一个不孝子把身体气坏了不值得，你还要保重好身体，还要照顾我爸呢。现在就去交医药费，赶紧让医生给我爸做手术。半年后，父亲完全康复。妈，以后你和我爸就在家里帮我们带带孩子，没事的时候出去溜溜弯。你们现在的任务是保护好自己的身体最重要，还有咱家的地都承包给别人吧，这样你们也有一点收入。我和小丽想到镇上去摆个小摊，做点生意，有你们帮我们照看着家里和孩子，我们早出晚归的也就放心多了。我和你爸也商量过的，我们现在也挣不了钱了，也只能帮你们照看孩子了。这样也好，让你们出去多挣点钱，毕竟为你爸看病你们花了那么多钱，还有你大舅哥的钱，咱们也要尽快还给人家，人家能帮我们是天大的情谊，咱们一定要尽快把钱还给人家，不能给人家拖太久了。小丽呀，你跟你哥说咱们全家人谢谢他了，这个钱我们会尽快还给他，
实在不行，我们就每一次还他一点，他帮了我们家这么大的忙，一家人都会记着他的好的。妈，我哥的钱不要紧的，我和阿伟会尽快挣钱还给他的，只要你和我爸的身体都好好的就好了。就这样，父母帮助阿伟照顾孩子，阿伟夫妻在镇上摆起小地摊，做起了小生意。时间一晃，两年时间过去了，阿伟夫妻通过自己的努力，终于把大舅哥的钱给还了。爸妈，我跟你们说一个事情，真的是天大的好事啊。什么好事啊？看你这跑的一身的汗，能有什么天大的事把你激动成这样？妈，我刚刚在镇里听人说，我们这里要拆迁了，过几天就有人下来测量了，听说是按照每家有多少房子来补偿的，只要你有一套房子，就可以到县城里换一套安置房，另外还会给一部分的赔偿款。你看我们家，你们的这一套老房子，加上我自己建的一套房子，我们家可以在县城里分两套房子，还会有一笔非常可观的赔偿款，我们家终于可以过上好日子了。那真的是太好了，小丽，当年和你结婚的时候，本来就是答应人家到县城里买房子的，结果因为各种原因没能买房，就建了这栋房子，结果人家小丽也没有嫌弃，现在好了，把这房子拆了，可以在县城里换一套房子，并且还能得到赔偿款，这也算是给小丽一个补偿了。是啊，妈，小丽知道后可高兴坏了，就叫我赶紧回来把这个好消息告诉你们，到时候我们可以用两套房子换一套大的，然后你们老两口跟我们住在一起，这样我们也可以更好的孝敬你们。虽然城里的房子没有了现在这样的小院子，但是只要换大一点，也够我们一大家人住的了。就在阿伟和父母沉浸在喜悦中的时候，突然传来一阵熟悉的声音。爸妈，我回来看你们了。未完待续，下集更精彩。